当成一个新鲜玩意儿，过段时间就会抛诸脑后，除非走进他心里。想要斗垮纯贵妃，还差得太远。皇后娘娘，这魏璎珞连着侍寝3天，那眼睛便长在头顶上了。您瞧瞧，这都什么时辰了，竟还未向你请安。也许魏贵人是有事耽搁呢。什么耽搁？分明就是事出生交。到底是宫女出身啊，真是十分不懂规矩。依嫔妾看，皇后娘娘，您就应该派个嬷嬷去，好生的教导一番。淑嫔，皇上要宠幸哪个都是圣女，妃嫔们除了尊祖，并无二话。若今日皇上宠幸的是你，本宫也派人将你训斥一番，那本宫成了什么人？皇后娘娘，话也不是这样说的。说到德颜容功，这德行是排在第1位的。如此不懂礼数、无视规矩的女子，时常在皇
这些眼低子浅的女人才会一个个猴急的上蹿下跳。反正不管他们怎么斗，两家都是红色钓鱼台了，让他们斗去呗，斗得越凶越好了。嫔妾给嘉嫔娘娘请安。我还以为是什么天子角色，原来也不过如此。走吧。这位就是当年嘉嫔的奈子。是。她一入宫便封为贵人，没到2年就成了一宫主贵。如今除了纯贵妃，便是她和淑嫔争得宠。这位小嘉嫔仗着圣宠，跋扈霸道的很。不过万寿节那天，她因病留宫，未能随行。果然娇艳美丽，和当年的那位嘉嫔比起来，倒真是更胜一筹。后宫嫔妃众多，她能脱颖而出，必定有过人之处。如今她住哪里？储秀宫。看样子，她是把我当成离妇。皇上一连召集3天，也难免这位主事之年，一定要多加小心。大家好呀，欢迎来到米虫看剧。今天我们来看一部新剧《大发不动产》。此剧讲述一位不动产经纪人将鬼神出没或者人死后离开的房产进行驱魔，将其进化的灵异奇幻故事。喜欢奇幻的小伙伴千万不要错过。医院急诊室里鬼影流动，智雅顺着寒气一路追逐，终于在医院的顶楼把这个怨鬼困在了自己布下结界里。灵媒助手哼哧一把扯下自己的挂坠，怨鬼瞬间就附身在他的身上。智雅把被附身了的哼哧制服后，将自己的发簪插进了哼哧的胸口，顿时一股力量注入智雅的体内，怨鬼像雾状一样脱离了哼哧的身体，漂浮在空中，随即消散。大发不动产拥有专业驱魔团队，是一个专门替人解决鬼屋问题的房屋中介公司。这天，一个中年男人来到大发不动产求助，原因是他的家里每到半夜无人的时候，屋顶上总是会传来脚步声。在智雅灵力的询问下，房东结结巴巴地阐述着怨鬼可能产生的原因。智雅则一眼就看出了他有所隐瞒。出发前去探查之前，他告诉房东，心里有鬼的人听普通的声响也觉得是鬼神之音。智雅惬意地在家里看电视广告，她相中了一双时尚的黑靴子，正准备打电话订购的时候，屋里传来了熟悉的寒气。随着灯光的一闪一闪，鬼魂的影子逐渐靠近。智雅循着寒气径直走到了自己的鞋柜，发现自己的鞋子都被打断在地上。这时，一个女鬼突然冲到她的面前，智雅丝毫未感到害怕，她喊了一声“妈妈”。原来身为鬼魂的妈妈在用这个方法阻止她继续买鞋。智雅开始大发脾气，指责鬼魂妈妈不懂时尚，而且买东西的钱都是自己赚来的。生气的她开始猛打沙袋。不知过多久，不动产公司的助手找她去面试。原来智雅要寻找一个能送走妈妈的灵媒，妈妈生前也是驱魔师，而且她死后就一直存在这个屋子里，作为附地灵，游魂不愿离去，代表她心怀悲伤，有天大的怨气。可普通的灵媒无法送走妈妈的灵魂，智雅只能不停寻找。只可惜这一次灵媒面试没有一个人通过，但留给智雅的时间已经不多。大发不动产所在的社区即将要拆迁，她必须要赶紧找到更强大的灵媒，这样才能把妈妈送走。男主吴仁范是一个游手好闲的诈欺师，他最擅长假装斯坦福大学研究电磁波能量的研究员吴博士，对一些富豪进行诈骗，利用那些之前发生过事故的房子，先是在富豪的家制造出一些鬼魂来袭的现象，比如说忽闪忽灭的灯或是怪异声响。随后，仁范再假装研究人员，卖给这些富豪们他的驱魔装置。这次他刚骗了一个富豪，挣了一大笔钱，正开着自己的敞篷车潇洒疾驰，不料在路上却碰上了他的债主。两方大街上上演了一出极速飞车之后，仁范顺利逃离。仁范带骗来的巨款却无心情一边享受，他惬意地躺在泳池上。这时，从水底缓缓地伸上来一双诡秘的手，渐渐靠近仁范的脚。但在这时，他脖子上的挂坠蓝光一闪，把这双手给吓退了。原来是个噩梦，仁范大叫着醒过来。回到现实，他正躺在泳池边的躺椅上，他
他脖子上确实存在一个花坠，那是去世的父亲给他的，并且告诫他永远不要摘下来。在父亲的葬礼现场，奶奶哭着说，他的儿子不会自杀，一定有问题。任帆很快地收拾好了情绪，他看见自己的同伴正在看着韩国的房地产消息，他连忙走过去泼冷水，告诉他在韩国如果不用贷款，是一辈子都买不起房子的。随后提出自己又有一个赚钱的好点子。任帆打听到了有一栋因为建筑公司破产而工程中断的房子，2个购买了房产的人从这个楼上坠楼而死。房子现在的房东是通过拍卖行低价购得的。房子虽然已经建设完成，但是饱受鬼屋的诟病，出租困难。这个条件实在太符合任帆的诈骗计划了。于是他又装成了斯坦福的吴博士，开始接近房主的妻子。这一天，房主和妻子来到这栋大楼，约好来看房的人听说这个房子的鬼屋传闻后，又放了鸽子。房东早已见怪不怪了。这时，妻子对他说起了吴博士可以驱魔，但是房主不相信所谓的用电磁场就可以驱魔这种事。说完，他去了厕所。在房主离开后，妻子感觉到空气中有一丝诡异。其实任帆和同伴早已在这个房间里装上了各种假装闹鬼的装置，就等房主夫妻俩上钩。他们企图在厕所制造脚步声和推门声，让房主感到害怕。但在厕所里，房主看到了一双闪着黑墨脚，这是属于真正冤鬼的。正在看着监控的2人，却发现监控画面突然一阵嘈杂，接着无法连接，屋子里真正的鬼物出现了。离开厕所的房主看到了走在前面浑浑噩噩的妻子，他追着妻子往天台走去，却看到妻子站在高高的围栏上跳下去了。这时的房主清醒过来，他惊讶地发现，原来站在围栏上的并不是妻子，其实是自己。他感到十分的害怕。这时妻子从后面赶来，将他扶下。夫妻2人同时感受到这个屋子里很是诡异。任帆的监控画面也随即恢复，一切照常如旧，看似什么也没有发生。这时他接到了房主妻子的电话，妻子要求他们对这栋大楼进行驱鬼。任帆和同伴感到一阵雀跃。不管怎样，猎物上钩了。但同时，房主也找到了大发不动产，他对智雅说了当天晚上的情景。他看见老婆要从天台上跳下去，但是回过神来才发现要跳楼的却是自己。听完后，智雅断言他一定是被迷了心神。询问中，房主说了上一个跳楼自杀者的信息。原来那购房者在自己的中介朋友的忽悠之下，贷款购买了这栋房子中的401号房。但不幸的是，建筑公司破产，在人去楼空的办公室里，一大堆投资者正在哭天喊地。2个跳楼者，一个是购房者，另一个是中介朋友。智雅把怨鬼的真身锁定在了这2个人身上。现在的问题是要搞清楚留下的怨鬼究竟是这2人中的哪一个。智雅来到了401号房，准备调查。此刻，任帆也在现场，看见智雅，他躲了起来。只见智雅点燃工具，用自己的驱魔之术让怨鬼现身。令人意想不到的是，购房者怨鬼的身后又伸出了另一双手，掐住了站在前面的怨鬼，正是那位中介。怨鬼居然有2个，后面的中介才是邪恶的主导。了解过后，智雅决定第2天来驱魔。随后，任帆也离开了，正巧碰上了房主和妻子。后门的房主告诉妻子，他委托了一个不动产公司进行驱魔。重要的是，这个不动产公司只需要收取中介费，收费比任帆的装置便宜多了。夫妇再商量下，最终还是不要任帆的驱魔设备了。生意告吹，任帆和同伴感到非常气愤，他们要查清楚究竟是谁抢了自己的生意。很快，他们调查到大发不动产，知道那天来房间里的人正是智雅。任帆觉得智雅和他一样也是骗子，任帆决定要调查智雅，在智雅家门口为他撞个正着。这时有几辆车停在智雅家门口，原来是任帆的债主。任帆连忙躲起来，这些混混要强行让智雅搬家。他们冲进智雅家，这时2楼智雅的鬼魂妈妈开始了报复行动，用自己的力量让这群恶霸鬼迷心窍，全都失去心智，呆呆地看着2楼的窗户。这时任帆启动了车上的假警报声，吓醒了这些恶霸。清醒过后，他们连忙钻进车里逃离了这个地方。任帆再一次发挥了自己的诈骗功力，他告诉智雅，自己其实是一个神灵研究人员，他来到这里是因为感受到这里有强烈的怨鬼阴气，而那个怨鬼此刻正埋怨着智雅。这句话正好戳中了智雅的心思，但他还是戳穿了任帆是个骗子。当晚，智雅带着灵媒助手亨哲前去驱鬼，任帆也不甘心的来到现场，他想亲眼看一看智雅是怎么进行诈骗的。在无意间，他破坏了智雅和亨哲设置的结界。人们的破坏果然在驱魔的关键时刻，让怨鬼从结界的一角逃了出去。此刻，正在被怨鬼附身的亨哲，在怨鬼主导下跑向了天台，又要跳下。智雅及时抓住了亨哲的手。这时，任帆也赶到天台，在人贩的帮助下，2人一起把亨哲拉了上来。随后，智雅迅速地把自己的发簪插进了亨哲胸口，发簪的力量传到了智雅的体内。她感受到了中介生前的故事。建筑公司破产了以后，中介无法拿回投资的钱，他自暴自弃，还羞辱了前来鼓励自己的购房者朋友，2人不欢而散。但在购房者转身离开时，中介竟然徒生歹念，拿起了一个锤子从后面
地杀死朋友。慌乱他临时想到一个办法，那就是把购房者的死伪造成他投资失败跳楼假象。但购房者此刻并没有真正的死去。就在中介把他丢到天台围栏外的时候，购房者醒了过来，抓住中介的手，结果两人一起摔下大楼。在消化完了中介的灵魂后，智雅又想插入地下下，因为有2个冤魂。但这时亨直的意识已经恢复了，这就说明亨直只困住了1个冤鬼，还有1个冤鬼逃了出去。智雅回过头，他看到人犯的脸上笼罩着诡秘的影子，身上正冒着冰冷的寒气。原来购房者已经附身在人犯身上。智雅惊讶地发现，原来人犯也是一个灵媒。智雅着急地望了一眼丢在远处的驱魔枪，但此时购房者没有攻击智雅，而是径直冲向天台花坛的一处，用力把地图。智雅趁机拿出法簪，一把扎在了人犯的胸口，鬼魂大喊着不行，最终消散。智雅来到花坛边，从土里抓出一个盒子，原来那里有购房者留给父亲的物品。清醒过后的人犯惊魂未定，他不敢相信自己看到的东西。听到这句话，智雅不断追问人犯刚刚看到什么，因为普通的灵媒清醒后是不会留有被鬼魂附身后的记忆，这让智雅意识到人犯或许是个不同寻常的灵媒。这次驱魔行动中，亨直的腿受了重伤，需要休息6周。平常在驱魔的时候，智雅会看见冤魂的部分记忆，但这一次他却什么都没感觉到。也许这份记忆是进入到了人犯的脑子里。智雅追问人犯被附体时看到什么，人犯回忆着，原来购房者拿着给父亲的盒子在家门口踌躇，始终不敢敲门进入。虽然自己的确能看见，但是人犯还是选择不告诉智雅。他反问智雅，在自己被附身的这段时间，他对自己做了什么？人犯只记得把亨直救上之后就失去了意识，再回过神他就瘫坐在地上。智雅告诉人犯他是灵媒，就是从出生前就容易被鬼附身的人。驱魔时，智雅都是将鬼魂锁在灵媒的身上，然后进行驱逐。而昨天人犯正好做了智雅的灵媒，鬼上身的时候灵媒是没有记忆的。吃惊的人犯极力否认，智雅却冷静地说，人犯不应该撒谎，这种体质从小到大应该见惯了鬼上身。人犯被智雅说得哑口无言，他气愤地离开。但在离开后，他就发现脖子上的吊坠不见了。他想起是在救亨直的时候被对方一把拽掉，此刻应该吊在大楼底下。他连忙让同伴调转车头回去寻找。找到吊坠之后，人犯发现已经摔得稀烂，他很气愤，大呼智雅真是个扫把星。驱魔成功后，智雅顺利地帮房主卖掉房子。在送走房主后，他又看到了那会儿强行让他搬家的小混混正在威胁隔壁家上货。混混头目回头看到眼神凌厉的智雅，立刻吓跑走了。小混混回去向公司的会长报告，大发不动产是个钉子户，怎么哄也哄不走，而且小弟们驱赶智雅的时候好像看到鬼。这句话让会长觉得荒谬，他狠狠地甩了混混头子耳光。这位会长最讨厌无能却爱扯鬼神之事的人，如果小弟搞定不了，那他就自己去解决。智雅和助手提起了人犯，他依旧对人犯的灵媒能力耿耿于怀。那一天，他不仅吸走了鬼魂最后的记忆，而且智雅驱魔时也没有出现体寒的症状。种种情形表明，人犯也许是一个高阶灵媒。既然这样，那么他是否能够帮助自己送走妈妈的鬼魂呢？智雅开始反悔没有将人犯拉入伙。人犯那里也在心神不宁，他不断回想那段关于购房者的回忆。原来在他被杀的那天，他来到父亲家门口，想把那个盒子交给父亲，但却接到了中介电话。中介表示要烧了这栋房子，房子同归于尽。善良购房者挂了电话，赶往天台，想要阻止自己的好友自杀。那份交给父亲的盒子也迟迟没有送出去。跟随脑力的记忆，人犯居然走到了购房者父亲家门外。回过神来，他已经站在门口。这时，购房者的父亲正走出家门透气，失去了儿子的老人显得无比苍凉，这让人犯想起了自己的经历。当年他家人死后留下孤零零的自己，此刻他和购房者的父亲应该算是同病相怜。智雅和助手追查人犯的信息，但跟随这个名字却查不到相应的人。智雅打开了那购房者留给父亲的盒子，他瞬间想到了人犯会在哪里，因为一旦被怨鬼附身后，就会保留鬼的一些习惯。智雅来到了购房者父亲家门口，向他询问最近有没有行为举止像他儿子的人来到家附近，并告诉老人他的儿子并不是自杀。说完，把那个盒子交给他，在盒子里有一副崭新的眼镜。之前购房者看到父亲戴着陈旧老花镜时，抱怨着让父亲赶紧换一副新的。其实购房者从来没有过自杀的想法，在信里他表达了自己的期望，他想重新来过，努力赚大钱，希望父亲能够等他。看完了儿子的信，父亲痛哭起来，躲在一边观察人犯，看到父子间的误会解开，欣慰地回过头，却发现身后的智雅。他赶紧坐上车逃走，不料智雅像牛皮糖一样飞檐走壁地阻挠他们，可最后还是被人犯跑了。人犯和同伙开始着手下一个生意，他们假装成善男信女，来到寺庙蹭吃斋饭，一边
边吃一边盯着发放摘饭的人。他是国内最大的美术馆的馆长，美术馆原址最近正在出售，但由于有闹鬼传闻，所以很不顺利。有传闻说这位馆长毒杀了她丈夫，但是看着这位气场非凡、派头十足女强人，不该担心她不会相信鬼神之说。不过不要紧，因为人贩还有 B 计划，他早就调查清楚了。原来这个美术馆除了馆长之外，那个高管是馆长丈夫的同父异母弟弟。人贩推断闹鬼事件应该是由这位小叔子传出来的，为的就是让美术馆蒙受损失，然后逼馆长下台，由自己接手美术馆。所以人贩的 B 计划就是找出鬼神说的传言是小叔子散布的，只要手握这个真相，无论他们去威胁小叔子，还是把证据提供给馆长，都能够大赚一笔。另一边，一位房主正带着一对情侣看房，一路上房客都很满意，直到走到一个楼梯间，房客猛然听到2楼似乎有什么声音。房东解释道，2楼住了一位画家。好奇的房客走上楼，走到一半就闻到一股难闻的气味。房主听闻，来到了2楼画家住的屋子查看，房间里异常阴森，苍蝇密集。随后，房主看到了倒在地上已经死去多时的画家。夜晚，智雅来到这间屋子，她感到寒气来袭，鬼魂将她引来了天台，随后又逃离了这个屋子。智雅明白，这次的鬼魂是一个浮游灵，有可能是客死他乡，或是在别处死去，偶然落脚到这个空屋子的。智雅一路追踪，确定了浮游灵最后落脚的地点就是美术馆。而此刻，人贩混入了美术馆的安装工程里，将监听器和投影工具安装在美术馆墙上。当晚，美术馆工作人员果然看到了鬼魂投影，被吓得屁滚尿流。被吓到的工作人员随后又叫来了美术馆的一位管理员前来查看，但这一次变化的是美术馆中的一幅画，在画里一个鬼影呼之欲出，这一次是真实的怨鬼来袭。第二天，智雅来到美术馆，碰巧遇到人贩，正巧浮游灵也现身。智雅呼出了一股寒气，她在人贩的身边设下结界，让他不要乱动。但是人贩看到智雅头上的一个指示牌将要落下，他还是离开结界，把智雅推开了。为此，智雅没有看到怨鬼的真面目，但她却意外发现，只要人贩出现在身边，自己的体盘证就会消失。智雅惊喜地握住人贩的手，脸上止不住的笑容。这时馆长到来，人贩见状立刻开始推销自己的业务，但却被请出了美术馆。之后，馆长邀请智雅留下来谈一谈美术馆的事。原来馆长听闻智雅之前放弃公司社长巨魔后卖出了房子，会上也想拜托智雅驱鬼，然后把美术馆的地卖一个好价钱。但他自己并不相信这有鬼神之说。这时小叔子来了，他一来就趾高气扬地指责了馆长经营不善，导致美术馆传出了不少鬼神传闻。离开的智雅在美术馆门口碰到人贩，两人戏精上身，互相在心里斟酌不时，如何向对方示好，合作共赢。随后一开口便达成了合作。坐在智雅的车上，人贩和同伴发信息，表示自己和智雅达成了合作。同伴调侃着，莫非智雅是爱上他了？人贩回想起在美术馆时，智雅摸着自己的手，露出了意味不明的笑容。人贩也开始相信自己刚才英雄救美，散发的男性魅力使智雅爱上了自己。随后，他们来到了大发不动产，从进门开始，智雅一直在暗中测试人贩。最后，他让人贩走上2楼。通常来面试的灵媒都无法通过这项测试，但人贩却径直走上2楼。智雅也跟了上去，告诉人贩这个屋子里存在妈妈的冤魂。当年年幼的智雅看着一位被鬼附身的男士掐死了母亲，这位男士似乎就是人贩的叔叔。智雅诉说着往事，并允诺给人贩一大笔钱，让人贩对妈妈进行驱魔仪式。仪式开始了，可看着附身到人贩身上的妈妈，智雅却下不了手。驱魔失败后，人贩晕倒，在噩梦里，他看到了当年智雅妈妈杀死自己叔叔的画面。醒来后，智雅给了他一个吊坠，告诉他戴上这个就能防止被怨鬼附身。这和小时候人贩从叔叔手里收到吊坠一模一样。而上集中捕捉到了死去的和送人贩项链的是人贩的叔叔，而不是他的父亲。人贩意识到智雅妈妈和自己叔叔的死有着千丝万缕的联系，人贩想要了解这其中的真相。随即，他大方承认了自己是个特殊的灵媒，并且主动要求和智雅合作驱魔。年幼的智雅在妈妈的指导下进行着驱魔的练习，但是没有真正的接触过鬼魂，只是拿着玩偶练习的智雅觉得非常无聊。妈妈对她诉说着成为一个驱魔师所要肩负的责任。每一个飘荡在外的鬼魂都非常的孤独，是因为他们有着无法释怀和怨恨的事物，所以他们才不愿离开。成为驱魔师的使命就是让这些鬼魂忘记伤心的回忆，重新进入轮回，结束这种苦难。上集我说到，人贩对着智雅提出了合作愿景，但智雅拒绝了，并说不和骗子合作。随后让助理打2000万给人贩，作为这一次灵媒的工资。助手尽管赶来，阻止智雅支付如此高额的工资。当他得知人贩居然能走上2楼，他态度来了个180度大转弯。他开始做双方的调停人，
他告诉人贩自己会稍加讨论后再联系他。人贩离开后，助理拼命劝智雅跟人贩合作。如此看来，人贩应该是一个非常厉害的灵媒，不但能够帮智雅提升体温，还能够吸走鬼的记忆。这一切都对智雅非常有利，但是智雅还是觉得自己一个人就能应付。闻言，助理无情地揭穿了他，细数了智雅过往驱魔时差一点死掉的经历。人贩回去后告诉同伴，自己想要到大发不动产工作。同伴误以为人贩要抛弃自己，在追问下，人贩解释着，其实自己是来调查死去的叔叔和大发不动产有什么关系。而智雅和助理经过考虑之后，还是决定和人贩签约合作。在合约的最后，人贩看到了霸王条款，在成为灵媒的期间，人贩要保持纯洁的处男之身，这让人贩无法理解，嚷嚷着侵犯了他的隐私权。但是助理解释说，灵媒必须要是处男，才能驾驭住阴气旺盛的女鬼，不然可能会死哦。听完，同伴立刻安抚人贩坐下，并对智雅和助理表示，人贩还是个处男。确认过后，两方成功签约。之后，他们被安排住在大发不动产对面的一间小店铺里。同时，助理也拜托了街道上送餐的阿姨，让她时刻关注新搬来的两人的情况。人贩和同伴依旧没有放弃美术馆大胆生意。一天晚上，他们想用鬼魂投影吓唬馆长，但关键时刻，馆长接了一个电话后掉头离开。这次计划又落空。同伴打电话向人贩汇报计划再次失败，但此时人贩正在和智雅看鬼踩点，暂时没有空理会这些。智雅带人贩又来到了那个画家死去的出租屋里，智雅点起了香炉，之后他呼出了一口寒气，电灯突然扑闪扑闪的亮起来，这表示这间屋子里还存在鬼魂。智雅开始到处寻找，突然鬼魂现身，智雅拿着手中的结界枪一路追着鬼魂，将鬼魂困在楼道里。被拦住去路的鬼魂缓缓回过头，就在他要现出真面目时，香炉里的香燃烧殆尽，只是匆匆一瞥，鬼魂又失去了踪迹。鬼魂消失之后，智雅因为体温过低，身体非常虚弱，她紧紧地握住了人贩的手。人贩对于她的握手不想原谅，但是智雅跟他解释着，是因为自己驱魔后有体温过低的症状，但只要跟人贩接触，他的体温就会恢复正常。人贩听了，又开始喜滋滋地抬高自己的身价。就现在而言，他是无可替代的特别灵媒。第二天，人贩和同伴讨论在美术馆。据同伴观察，馆长有一天关掉了保安系统，独自一人在美术馆里见见正神，发现他无自己的特殊表现，就算展会延期，不会赔钱，反而会赚钱。这一切都让人贩觉得非常的奇怪。同时，人贩同伴打听到智雅的妈妈是在驱魔的过程中不幸身亡的。随后，人贩回忆起了智雅驱魔之前给我点上一笼香炉。人贩依旧不相信鬼神之说，他认为香里面含有毒害成分，所以在智雅下2楼时才会突然昏过去。人贩决定去智雅外出，把香炉偷出来。在智雅离开家，人贩进屋寻找香炉，在智雅的屋子里不停地探索着，看到了智雅妈的照片。正面拍照时，智雅妈的鬼魂出现在身边，人贩的手机立刻被电关机。但是人贩还是没有感到怀疑，他收起手机，依然不停翻找，终于发现那个香炉。他把香炉装在背包里。这时，房间里开始出现了一些异响。人贩循声走去，妈妈的鬼魂又一次把智雅的鞋子全部扫到了地上。人贩被吓得捂住嘴。这时，智雅正好回到家，听到声音，他来到2楼，突然掉出的鞋子并没有吓到人贩，他反而开始蹲在地上帮智雅收拾鞋子，一边收拾还一边吐槽智雅买了好多一模一样的款式。这个吐槽深入智雅妈的心。智雅一进门没有发现异常，就开始对着妈妈抱怨，认为她总会在家里捣乱。躲藏的人贩在屋子里移动时被智雅察觉，眼看就要被抓住。关键时刻，同伴叫走智雅，上演了一出调虎离山。趁着这时，人贩从2楼跳下去，成功逃走。人贩兴奋地告诉同伴自己把香炉偷出来了，可当他拿出来的时候，却是一颗南瓜。同伴不禁怀疑智雅的屋里不会真的有鬼吧？人贩强声：“世界上哪有鬼啊？”智雅继续追查上次画家的鬼魂，虽然只是对鬼魂的真面目匆匆一瞥，但是智雅已经查到了死者的信息。因为指纹随火严重，没法确认画家身份。画家在1个月前死于脑震荡，生前就已经患有肺癌晚期。听完助手的报告，智雅带上人贩来到美术馆，他要亲自去与画家有关的美术馆打探情况。来到美术馆，馆长和赵画家迎面走来，看到这位有名的画家，人贩殷勤地走上前与他握手，却发现画家的手异常的柔软，丝毫不像长期作画的手。智雅则略过了礼貌的环节，他直接质问了这位画家，他的画都是由谁代画的？闻言，画家面露愠色。智雅径直走到了一幅画面前，用刀把第1层画布刮破，在画布底下赫然出现了另一幅自画像，这正是那个怨鬼的真身。在智雅拳脚相加的逼问下，赵画家终于说出了代画人的姓名。人贩不禁为帅气的智雅鼓掌，一边的馆长也十分愤怒，他把赵画家叫到办公室，
赵画家对他坦白，在画者是他之前的助理。画家没想到助理居然这么可恶，藏着另一幅画。馆长召画家隐退，他杀伐果断，做事风格震慑这位虚荣的画家。馆长认为这是自己职业生涯的污点，如果有朝一日被曝光，那他的美术馆将会颜面扫地。他并不想承担这样的风险。的确，赵画家非常愤怒，他一路骂骂咧咧地走到停车场，但这时那个死去的鬼魂正站在他的车前，车子无法启动，而挡风玻璃上印满了血手印，这把赵画家吓崩溃大叫。另一边，人贩立刻把死者的名字告诉了同伴，这一次跟着智雅行侠仗义，使他异常兴奋。随后，同伴又追查到了赵画家曾经注册过2个手机号，其中一个号码一直是死去的画家在使用，而手机里存着画家作画时录的视频。2人找赵画家，想要用作画视频敲诈勒索。几日不见，画家已经苍老许多，家里挂满了驱魔的符咒和一些驱魔装饰。看这些视频之后，他怒不可遏。面对人贩的勒索，狡猾赵画家只给了一点点的定金，还要求人贩和同伴把屋子里的鬼魂驱逐，他再付剩下酬金。但是人贩并不是他这一套，眼看画家一点都不在意视频外泄，人贩便收回笔记本电脑，想离开这间屋子。但在这时，突然阴风阵阵，吹飞了贴在墙上的驱魔符咒，画家吓得满地乱爬，口里不停地念着又来了。他请求人贩和同伴不要走，留下来帮他想想办法。但此刻鬼魂已经附在了人贩的身上。之前在吃饭的时候，人贩摘掉了自己脖子上的吊坠，之后便忘记带上。被附身的人贩冲着赵画家大喊着：“这些画都是我的！”及时赶到智雅在门外听到动静，他连忙冲了进来。一进门就看到了被附身的人贩紧紧地掐着画家脖子。智雅一个飞踢阻止了他。当人贩倒地时，他拿出吊坠为人贩戴上，这才让鬼魂离开他的身体。人贩随即醒了过来。人贩因为袭击赵画家被抓进警察局。当时赵画家佣人亲眼目睹了人贩被鬼附身之后一心要置画家于死地的样子，但只有人贩什么都不记得，甚至连同伴都不得不承认这个事实。他告诉人贩，他当时的样子真的非常可怕。震惊的人贩不禁想起了自己小时候，他经常会因为袭击别人被抓住，但他自己却完全不记得这些行为。这让人贩开始回想这样的话，他渐渐相信了自己的确是一个容易被鬼附身的灵媒。通过馆长的保释，智雅从警局接走人贩和同伴。刚出警察局，人贩就被智雅抓上车，2人马不停蹄地前往画家租住的小屋里驱魔。智雅又点起香炉，企图要烧掉鬼魂留下的画作，引他现身。鬼魂果然出现了，智雅用结界枪困住他，大喊着让人贩摘掉挂坠，让鬼附身。但这时人贩却胆气了，他回忆着过去被鬼附身的不好回忆，迟迟不敢摘掉脖子上的挂坠，眼看着香炉里的香就要燃烧殆尽。但人贩因为小时候被附身的记忆，还是迟迟不敢摘下吊坠。见状，智雅只好冲到人贩面前，亲自把他胸口吊坠扯下。这时鬼魂进入了人贩的身体，智雅立刻将簪子插进了人贩的胸口，驱魔仪式一气呵成。人贩感受着从心口传来的能量，怨鬼生前的回忆涌入了人贩的脑子里。在医院的病床边上，死去的画家对着躺在床上病重的妻子说着：“等你恢复了，我们就回家。”附在人贩身上的怨鬼最后消息的时候，他嘴里不停念着：“我要回家。”智雅想起了这个鬼之所以是浮游灵，是因为对家的思念。驱魔仪式结束后，人贩虚弱地倒在了智雅的怀里。休息过后，恢复了精力的人贩不敢往日的凭借，他追问智雅为什么没有经过自己同意就扯掉他的吊坠。但和现在心情极为不符的是，人贩总是会因为吸收了怨鬼的记忆而不自觉地流下眼泪。人贩向他解释这是后遗症，驱魔之后，人贩的身体会接受鬼魂生前的情感和习性。人贩听后又数落智雅居然让灵媒来承受这种痛苦。其实就以往而言，这种后遗症不会进入到灵媒的身体，而会来到身为驱魔师的自己体内。但由于人贩的体质特殊，所以鬼魂的记忆和习性都传给了人贩。工作结束，他们驱车回到大发不动产，人贩垂头丧气地走回自己的宿舍。这时智雅叫住了他，走过去亲手为人贩戴上吊坠。智雅叮嘱人贩尽量去做一些喜欢的事，分散注意力，以免沉溺于痛苦的记忆。今天你辛苦了。得到了安慰的人贩也询问起智雅从何时起开始从事驱魔的工作。智雅已经做了整整10年驱魔师。人贩反过来安慰智雅：10年来都是你独自承受这些痛苦回忆，你辛苦了。回到宿舍的人贩捧着吊坠，对同伴说着自己小时候的遭遇。人贩现在终于了解为什么小时候其他小朋友会欺负疏远自己，而奶奶也总是说他是被鬼上身的孩子。原来这些都是真的。人贩决定继续待在大发不动产，查清叔叔为什么会拥有智雅的同款吊坠。收工后，智雅在家里吃炸鸡喝啤酒，她捡起滚落到床底的啤酒罐，站立时一度重心不稳往后倒，这
这时，他接触到了站在身后的妈妈的鬼魂，他的思绪被拉回到小时候妈妈死去的那晚。智雅看着过去的自己和妈妈，画面里妈妈告诉小智雅，无论听到什么声音都不要出来。但是年幼乖的小智雅并没有听妈妈的话，不一会儿，他就偷偷打开了房门。智雅在一边疯狂大叫，想阻止小时候的自己。但面对已成事实的回忆，智雅什么也改变不了，她只能不停地在脑内对自己说：“快清醒过来，不要再陷入痛苦里。”回忆强行让智雅又一次撕开了自己的伤疤。她看见小时候自己受到惊吓，跌坐在地，下一秒母亲的胸口插着簪子，看着死去的妈妈，智雅崩溃大哭起来。回到现实里，智雅依旧蜷缩在地上，嘴里不停地喃喃着：“妈妈，对不起。”第二天，人贩火急火燎地找到智雅，对她抱怨着后遗症的困扰。人贩昨天晚上居然梦游到了一个医院病房，病房里躺着的正是记忆中画家妻子。人贩正要伸手抚摸她时，护士小姐走了过来，人贩这才清醒。从护士那里，人贩得知，原来画家妻子病得非常重，需要一大笔钱做手术。人贩考虑后，希望能够拜托馆长还给画家妻子一幅画，这样就可以用卖画的钱治病。智雅认为馆长不会答应，这样就意味着承认画作造假会影响美术馆的声誉。人贩非常气愤，他提出用画家生前录的视频去威胁馆长。智雅提醒他，当初馆长把人贩从警局保释出来的时候，就已经把视频全部删除。可善良的人贩还是想为活着的人做点什么。一切结束后，智雅找到馆长，并将备份视频的 U 盘交给了他。馆长说着与老公的过往，其实她的丈夫生前也想成为画家，她一度希望美术馆里的怨鬼就是她的丈夫，因为即使变成怨鬼，她都希望能再见丈夫一面。可是活着的时候感到幸福的人是不会变成怨鬼的。馆长听完智雅的话，难得展现了感性的一面，他流着眼泪，露出了一抹欣慰的笑容。这番话使智雅想起了死去画家妻子依然住在医院，便开口请求馆长把那一幅画家自画像还给他的妻子。馆长听后擦去眼泪，又恢复了以往无情的商人形象。他没有回答智雅，随后便送她离开了。而人贩发现自己的后遗症里不仅包括画家过去的习惯，还继承了他重度的绘画天赋。这一发现让人贩和同伴兴奋不已，因为有了这双手，他就可以画出代笔画家真迹，可以借着赵画家名义卖出好价钱。在一次美术馆举办的晚宴上，人贩带着自己的画来到现场，准备交易画作。智雅得知后也追来了会场。随着美术馆的灯光逐渐暗下来，出乎所有人意料的是，馆长居然在现场公开了这位死去的代笔画家。他也揭露了最近风飞一时的赵画家作品都是出自这位代笔画家之手。这一举动引起全场哗然。随后屏幕上播放了代笔画家生前录作画录像，这让赵画家的名誉彻底扫地。他狼狈地逃离现场。在停车场，人贩遇到了仓皇而逃赵画家，两人刚要爆发冲突时，警察出现，他们以谋杀罪将赵画家扣押。原来在此前，赵画家已经知道代笔者是癌症晚期，对方请求赵画家能够正式购买一份他的画作，然后他想拿这笔钱和妻子一起回到老家，度过最后一段幸福的时光。但赵画家听后满脑子想的都是代笔死后以后就没人替他作画。随后他开始疯狂地抢夺着屋子里的画作，要在代笔死之前把他所有的画都据为己有。两人在争执过程中，赵画家把虚弱的代笔一把推到墙上，重击之下，代笔倒在地上当场死亡。代笔死后，赵画家匆忙地把现场整理成意外事故的样子，而这一切都被代笔正在路上的手机记录下来。智雅没有想到馆长居然愿意揭开真相。其实那一天听完了智雅的话，馆长又想起了自己的丈夫，他生前非常欣赏代笔的画作，他总是说看着代笔的画总感觉是写给某人的情书。直到现在，馆长才明白，原来这些话全都饱含了代笔对于妻子的爱。他当众揭开真相，是最后为丈夫做的事了。电视直播上，馆长宣布要把属于代笔的画全数奉还给他的妻子。得知了这个消息，人贩和同伴异常兴奋，因为这样的话，他们卖画得来的钱就不用拿去做代笔妻子的手术费了，完全可以占为己有。当人贩在和买主做交易的时候，他无意中看到画框上自己居然写了一行献给代笔妻子的字，这让人贩内心属于代笔的情感又开始泛滥。最终，他还是反悔了这场交易，带着那幅画来到医院，把它放在病床前，将这一封代笔画家写给妻子最后的情书交给他。为了庆祝解决了这个大案子，大发不动产的全体人员准备了一场聚餐。席间，人贩正准备打听有关叔叔的一些蛛丝马迹时，却被智雅告知他们的合约到此为止。面对冷酷的智雅，人贩拉起同伴卖凄惨。最后还是在助理的说情下，智雅同意了让人贩再和他合作1个月。画面一转，居民屋里一位妇人正惬意地摘菜，突然她感受到了一阵凉气，她循着凉风吹来的方向走到了窗前。这时，一个怨鬼猛地扑在玻璃上，把她
过神却只是一个黑色垃圾袋。但屋子里的诡异事情还没有结束，所有电线都开始自动运行。妇人吓得抱头大叫。这时，电子门锁自动打开了，一大串黑色脚印在她家里肆意地踩踏着。没过多久，妇人的老公来到大发不动产想卖出房子，智雅带人贩来到房子，屋子里的妇人热情地接待他们。但智雅环顾了一圈后，就拉着人贩准备离开。智雅呼出一口冷气，同时拉住人贩的手。她向人贩解释着，其实有一些怨鬼不知道自己已经死了。画面转到了站在屋子里笑容和蔼的夫人，她的身后散发出属于怨鬼的黑雾。回到大发不动产后，智雅和助理调查出这个房子背后的信息。原来因为开发商和销售商的官司，房屋被强行收回，这一批住户都被赶走。由此，智雅把冤鬼的身份锁定在这批被赶走的户主身上。这时，房屋拆迁公司小混混又来到大发不动产门前找麻烦，却遇上老熟人人贩和同伴。他们正在被小混混教训的时候，智雅出现了，小混混立刻怂了起来。这时，拆迁公司的都社长也来到现场。智雅看着都社长身后跟着一群浩浩荡荡的出行人员，他又呼出一口寒气。原来在都社长身边也站着一位不知道自己已经死亡的鬼魂，这个鬼魂正是人贩的叔叔。他曾抱着襁褓中的婴儿向智雅妈寻求帮助，想必这个婴儿就是人贩。一旁的人贩可是看不到鬼的哦，他只是容易被附身而已。都社长走到智雅面前，亲自对他钉子户的身份施压，但是智雅毫不在意，一点也没有流露出动摇的态度。比起都社长的威逼利诱，智雅的心里更在意的是那个跟在他身边的怨鬼，因为这个人智雅年幼时曾经见过，他正是妈妈死之前最后一位委托者。智雅让助理去调查关于妈妈最后一个委托人的信息，还将自己看到怨鬼一事告诉助理。面对助理的质疑，智雅十分确定，那个怨鬼就是20年前自己匆匆一瞥过的委托人。都社长离开之后，餐厅阿姨颤巍巍地打开店门，询问着人贩和同伴拆迁公司走了吗？得知众人已经离开，做饭阿姨才放心地舒了一口气。同伴看着心惊胆战的阿姨，好奇地问着：既然如此害怕这些人来找人贩，为何不直接搬走？但是人贩拦住了继续追问的同伴。做饭阿姨一言不发地回到了自己的小店。人贩告诉同伴，这家店之所以叫昌华饭店，正是因为阿姨12年前离家出走的儿子就叫这个名字。做饭阿姨的心里仍旧还期望着有一天儿子能够回家，所以她不愿离开。回到室内，人贩感觉到智雅散发的寒气，便上前主动握住了她的手，询问是否有怨鬼。但智雅却冷酷地甩开了人贩的手，冰冷地回复：怨鬼已经消失。上一集中提到了公寓认购诈骗的调查也有了一些进展。人贩的同伴利用网络搜查，找到了3位在这起诈骗犯里自杀的死者。根据照片，智雅将目标锁定在了一位名叫清溪的妇女身上。随后，助理去拜访了清溪的女儿，在女儿口中，智雅得知了清溪用了自己攒了一辈子的钱买了一套公寓。对于即将拥有的房子，清溪感到非常幸福，每日将房子打扫得干干净净。但是这套来之不易的新房子，清溪只住了短短1周，就被开发商强行赶了出来，整洁家里满是泥脚印。没过多久，清溪便郁郁而终。了解了大致情况，智雅决定今晚深夜就前往那间屋子进行驱鬼。智雅和人贩走进房子，点燃香炉。清溪的怨魂还不知道自己已经死亡，他正打扫着心爱的房子，但在看见智雅和人贩走进屋内留下的脚印时，清溪猛地想起了自己被赶出家门的情景，愤怒的记忆不停地闪现在清溪的脑海里。他趴在地上止不住的抽搐，化身成了恐怖的怨鬼模样。怨鬼朝着智雅和人贩凶狠地扑过去。智雅在躲避之时，大声呼喊人贩摘下脖子上的挂坠。这一次，人贩没有犹豫，随着挂坠摘下，怨鬼进入了人贩的身体里。智雅随即拔下发簪，插进了人贩的胸口。回忆开始涌现，清溪为了想要照顾即将生产的女儿，前往房产公司租了一间屋子，但却遇上了巧舌如簧的房产销售。他向清溪推销，最近正好有一栋公寓在促销，但是手头资金不多的清溪一开始并没有被打动。直到他回到家，看着挺着大肚子正在艰难爬着楼梯的女儿，这让他心里越发的舍不得女儿受苦。最终，他返回了房产销售公司，买下一套公寓。这套房子本该承载着清溪和女儿未来幸福生活的全部希望，但是住进短短1周后就被强行收回了。失去了房子和全部积蓄的清溪，拖着行李来到女儿家。在家门口，清溪无意间听到了女儿和女婿争辩，因为女儿现在所住的房子非常狭小，而且还有一个即将降生的孩子。女婿极力反对清溪也住进来。听到这些话，让清溪觉得自己十分可悲。一大把年纪了，原本想要替女儿分担辛苦，给她买一套房子，但到头来却增加了她的负担，成为了累赘。看完了怨鬼生前的回忆后，人贩深深地同情着清溪的遭遇，更是对那些诈骗犯咬牙切齿。他突然同情起智雅，这时
断感受着别人的痛苦回忆，身边有没人陪伴，是怎样熬过艰难时光的呢？这样却冷静的回忆，自己已经麻木了。驱魔师有自己的职责，将冤魂送走就是最圆满的结果，不必再去追责他们生前被欺负的命运。听完这样的话，任凡想起了自己的父母，因为早逝，任凡对他们的印象已经完全模糊，他开始思考，是否自己的父母死前也会如此的歇斯底里和不甘心呢？夜晚，智雅一个人喝着闷酒，又回忆起了母亲去世那段情形。年幼的自己明明和爸爸约定好了不用出房门，却还是没能守约。他来到了爸爸的驱魔现场，看到了最后的委托人正死死夹住爸爸的脖子。智雅一声惊叫，却意外造成了驱魔的失误。随后，爸爸被怨鬼附身，但仍剩存一丝理智。他祈求着智雅拿起簪子刺进自己的心脏，但是智雅做不到。为了保护智雅的